爱车车牌号码 APZ0296 的车主哦，不知道有没有在现场，应该是我们现场的工作同仁或是伙伴的哦，因为他的车子是停在里面，那他有挡到其他人的出入哦，再麻烦我们现场车牌号码0296 APZ0296 的车主，麻烦移动一下你的爱车哦。啊，当然舞台上哦，最后的15分钟是由我们的曼玉老师跟君君老师来把好听的音乐跟大家来做分享，稍待一会12点半。好，那现场车牌号码 BLC0536。BLC0536 0536的车主哦，也麻烦移动一下你的爱车哦，0536的车主麻烦移动一下你的爱车哦，让我们其他人可以来方便出入，谢谢。那当然哦，今天来到这里，等一下12点半的时候还有15分钟哦，小朋友们最喜欢的小丑欢乐秀，小丑哥哥要来跟大家一起做互动哦，所以有请现场的小朋友，等一下想要跟小哥哥，小丑哥哥一起做互动的，来来来来，赶快玩，我们舞台中间来集中了哦，小朋友，来在15分钟哦，小丑哥哥就会跟我们现场所有的小朋友一起来做互动哦，轻松。听说也有小礼物，我觉得今天的表演团体都好好，太多礼物了吧，今天小朋友都有很多小礼物可以带回家，所以现场呢，小朋友们想要跟我们小丑哥哥一起做互动的，赶快往舞台中间这边来集中哦。那如果有晒到太阳，我们可以往右哦，稍稍移动一下，舒服的位置，太阳比较大哦。那如果觉得君君老师跟曼玉老师表演的还不错的话呢，也邀请大家多多的来给我们支持跟鼓励哦，谢谢你们的鼓励呢，对我们台上的表演者来讲哦，是很大很大的支持，支持鼓励。当然哦，继续来把好听的音乐跟大家一起来做分享哦。好不好？欢迎你，拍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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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空。你现在拍的最大声，我送你气球。还有哪个弟弟妹妹没有气球？好，我会唱，一起唱哦，这应该会吧。你就是我的想你，如果半夜被手机吵醒，那是因为我关心，常常想你说的好，我才相信，就有人不住怀疑，你的心里，我是否就是唯一，爱就是由我掌控，欢迎你上网。也是一座城堡，在他到天花板信号，在他手机上的秘密想马上传到。那你说的话是不是没有心？多少相信，却有个不住怀疑，在你的心里，我是否就是唯一？爱就是由我承担，你一条桥。Oh baby， 情话多说一点，想我就多。这边换你们了吗？
的多体贴，表现多一点。哎，后面的朋友，后面的谁？走进来好不好？想陪你不几天，做一次让我心甘情愿，做一次让我那发现，因为你让我心甘情愿。新年快乐！来，君君哥哥，你刚刚在那个唱歌跳舞的时候啊，哎，刚刚有那个观众递上小纸条，哎呦，他说。